说起张艺兴，在舞台上他是光芒四射的舞台王者，在私下里他是暖心宠粉的好 idol， 这么完美无疑也就成为了各大品牌的宠儿。9月20号，全能音乐人张艺兴现身上海，作为品牌大中华区男装代言人，为品牌合作系列以及 HM2019 秋季环保系列盛大发布助阵。活动当晚，时尚潮人们齐聚上海名当代美术馆，化身成武林侠客，穿梭于薄雾缭绕的竹林，亦或信步于繁华的江湖市集，开启了一段独具中国韵味的沉浸式时尚体验之旅。张艺兴身穿合作系列服饰帅气登场，不仅大方分享了与品牌结缘的感受，也分享了平日里的穿搭风格。我其实非常感谢他们的选择，然后其实我们可能是在互相运用自己的能量和自己的输出来传递自各自的目标，或者是共同的目标，共同的理念和对于时尚的态度。其实我觉得每一件都很好，我比较喜欢后面有刻字的功夫，刻着功夫的那件衣服，因为我觉得所有功夫都不是一天就能练成的，台上一分钟，台下10年功。其实我刚刚已经说了，就是穿衣风格可能就是 less is more， 就简单的，然后比较舒适的，然后最重要的还是辛苦了，最重要的还是要自己喜欢跟适合自己。参加活动，专业敬业，做起喜欢的音乐，自然更是如此。这阵子咱们的艺兴都在闭关创作新作品，听他自己透露，可是有不少惊喜等着粉丝们呢。我一直说上海是我的福地，然后刚刚从国外回来，然后感觉非常温暖，然后今天中午点了一些小龙虾，然后吃了一些湘菜，然后还蛮开心的。果然是来自长沙，但是确实有点，因为刚刚最近一直在做音乐，所以突然这么多照相机架着，我真的有点紧张，你知道吗？其实就是我希望找一些跟大众的共情。那我这首歌请教了很多很多优秀的前辈，李荣浩老师，包括跟我一起编曲的郑伟老师。我希望有一首歌能够让大家能够听着会很舒适啊，不会有什么负担，然后也可以在歌词里面找到属于他们的情景或情境。对，当然那个是第一弹，那也表示会有第二弹，希望第二弹跟大家见面的时候大家也会喜欢吧。其实计划永远赶不上变化，其实我最大的计划就希望用更多的民族乐器和因为我希望把这个融合的这个概念做到极致，所以我希望运用更多的中国乐器来做更国际化的音乐啊，这是我的大概的一个计划。大的全娱乐，期待不一样的音乐。上海报道。